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毕氏定理哦。什么叫毕氏定理耶？他讲说，任何一个直角三角形啊，它的两股平方和会等于斜边平方。什么叫做两股？这是一个直角三角形，那直角是这一个嘛哦，在直角旁边的这两边都叫做股，都叫做股。那不是直角的旁边啊，是直角的对面，这个东西叫做斜边。所以他说两股平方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，就是代表说这一股的长度的平方，也就是 A 平方，加上这一股长度的平方，也就是 B 平方，两股平方和就是把它加起来嘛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，也就是 C 平方。所以什么叫毕氏定理？就是在任何一个直角三角形啊里面呢，它两股的平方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，这就叫毕氏定理。那这个 A 平方加 B 平方就会等于 C 平方。那我们来用一个例子来简单试看看哦。这底下有两个直角三角形，然后它把两股告诉我们，然后要我们求斜边。第一个啊，这个的两股平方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，所以我就知道说这个斜边啊的长度，假设是 C 的话，它的平方啊会等于5的平方加上12的平方，因为两股的平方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嘛。那5的平方是25啊，12的平方是多少？ 144， 所以加起来是169。那我们知道这个斜边的平方会等于169，那斜边是多长呢？当然斜边啊就会等于根号169，但是要加上正负，因为它是平方根嘛，某一个数的平方会等于169，那这个数就是它的这个它169的平方根，所以等于正负根号169。那正负169根号169可以开啊，169是13的平方嘛，所以开出来就是正负13。但是因为它是长度嘛，所以负的会怎么样？不合，不可以有负的，因为长度不会有负的。那因此我就可以知道这个就会等于13。好。好，一样的道理我们再来做第二小题哦。两股的平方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，假设斜边是 x， 那斜边的平方呢就会等于两股的平方和。那这两股是谁？一个呢是7的平方，一个是24的平方。那7的平方7749嘛，加上24的平方576，加起来是625。所以我就知道说这个斜边的平方会等于625。那因此斜边啊就会等于正负根号625，就是它的平方根嘛齁、哦。那625可以开啊，开出来是25，所以就会等于正负25。但是诶负的怎么样？不合，因为长度没有负的。所以我就知道这个斜边啊会等于25，这样就算出来了。那在这个段落里面呢，我们在介绍毕氏定理，其实只是一句话，就是直角三角形里面啊两股的平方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，那因此我们就会把两股平方以后再相加起来，它就会等于斜边的平方，那斜边呢就会等于这个加出来的结果的这个平方根，所以就是正负根号625。那625开出来正负25，但是长度所以负的不合，这样我们就找出来了、哦、这个东西就叫做毕氏定理，两股平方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。好，再来我们看毕氏定理的第二题，他说啊，已知下列各直角三角形的斜边跟一股的长，那要求另一股的长度是多少？刚刚是直接给我们两股，然后要求斜边嘛，现在颠倒过来哦，他把斜边跟其中一股跟我们讲，那要我求另一个。那既然这个的平方哦，我假设叫 A 好了， A 的平方跟3的平方，好 ，A 的平方加3的平方加起来，如果会等于5的平方，那我要求 A 的话，那换句话说就是把这个加3的平方移项过来变减3的平方，等于它的平方减掉它的平方，就会等于这个另外一股的长度了。所以我就知道说 A 平方啊就会等于5的平方斜边的平方减掉一股的平方，那5的平方是5525嘛，减掉3的平方是9， 25减9就会等于16，所以 A 啊就会等于正负根号16，那16可以开啊，所以开出来就会等于正负4，但是呢因为它是长度，所以负的呢是不合的，那我们就知道这一边等于4了、哦、好，跟刚刚的做法其实一样，只不过我刚刚是两股加起来会等于斜边，但是我现在已经知道斜边啊，
所以我就要用斜边来减掉其中一股，剩下的就是另外一股。再来我们看第二小题，他说这一股啊是 8, 然后斜边是 17, 那我要求这个，那假设是 B 好了，我就知道这个 B 的平方啊会等于斜边的平方减掉一股的平方，那17的平方是289嘛，减掉8的平方8864嘛，所以减下来就会等于225。那因此我就知道说 B 啊它会等于正负根号 225, 就是225的平方根。那225可以开啊，开出来是15嘛，所以就会等于正负15。那因为它是长度嘛，所以我们要加一句话，就是负的怎么样，不合，负不合，长度没有负的。那既然没有负的话，就代表 B 就会等于15，这样另外一股就求出来了。所以这一题跟刚刚的这个做法其实是一样的道理，只不过呢，刚刚是把两股平方和加起来求斜边，那现在我已经知道斜边了，那也知道其中一股，所以我要用斜边的平方减掉一股的平方，去把另一股也算出来。好，好，再来我们看毕氏定理的第三题，他说求出下列各矩形的对角线长，那你来看到这里有两个矩形，它的对角线是哪一条呢？在第一个矩形里面，对角线就是这一条，绿色的这一条。那这个绿色的这一条怎么求？绿色的这一条啊，在这一个直角三角形里面。那因此我们就可以用毕氏定理来算，它等于是斜边嘛，所以斜边的平方假设它是 x 好了， x 的平方啊就会等于两股的平方和，就是8的平方加上13的平方。那8的平方呢是88614嘛，加上13的平方是169，所以加起来啊3进1 3，然后就会等于233。那因此 x 就会等于正负根号233，但是233它没有办法开啊，所以这就是最后的答案的啊。由于它是长度啊，所以我们要加上一个负不合，因此啊我就知道说这一段的长度其实就是根号233，好，这就是它的长度。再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小题哦，第二小题一样哦，要求对角线，那对角线在哪一个直角三角形里面？在这一个直角三角形里面，那它也是斜边啊，所以我假设它是 y 好了，斜边的平方会等于两股平方和，所以就是4的平方加6的平方，4的平方是46 66 36，所以加起来就会等于52啊。那因此啊 y 就会等于正负根号52，那52呢可以想象成4乘以13嘛，这个4开出来就是2，所以就是正负2根号13。但是由于它是长度啊，所以负的怎么样，不合，它长度没有负的，因此我就知道它的斜边啊是2根号13，这样就做完了。那这道题目呢其实也是毕氏定理应用，只不过这个斜对角线啊它躲在矩形里面，这样子而已。